和德国女友去黑森林，跟我们一起出发吧。城堡在山顶上，旁边这些葡萄都是要酿酒用的。参观城堡前先吃点饭，一家很传统的德国客栈。来杯黑森林啤酒，起沫多的是好啤酒。来看看德国黑森林菜，鸡肉沙拉、火腿沙拉、法式披萨等。当然了，还有正宗的黑森林蛋糕。小妹妹也馋了，来点尝尝。你知道黑森林蛋糕里都有什么吗？突然间下起了雷阵雨，很多人跑进来避雨，顺便喝点酒。雨停了，我们可以去城堡了。真的是太美了，像在游戏里的一样。这宽阔的视野，你都可以直接看到法国。又下雷阵雨了，在山顶上还是挺危险的。这次只能先走了，保命要紧。